认识你是我一生一世最幸福的事，感谢上天让我们相遇相知相惜相依，好想好想今生就这样陪着你，陪着你聊聊天，听听音乐，讲讲彼此的故事。你过得还好吗？我隔屏相望的朋友，在这茫茫网海中不经意的相遇，让我们相互牵挂，相互思念，这种感情是一种永无止境的感动，感动这世界有你的存在，你的存在真的好美，每一次点击你的名字都有一种暖意袭上心头，无数次的期盼，无数次的依依不舍，甜甜蜜蜜在心头，好希望今生能牵你的手一起走过今后的日子，不管是鲜花铺路还是都希望不离不弃，彼此相依，永远相随。在这静静的夜里，想你是一种幸福，也是一种痛苦，更是一种甜蜜的折磨。世上有十多亿人，而我却偏偏认识你，这是一种缘分，还是此刻我真的好想你。不管世界如何改变，请你记得曾经有个我，并且打算一直陪着你慢慢的变老。我真的希望，希望你和时间都能留住我，让我们演绎完今生的感动。有一种默契叫做心有灵犀，有一种感觉叫做妙不可言，有一种幸福叫做有你相伴，有一种思念叫做度日如年。此刻的我真的真的好想你，是不是你也很想我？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